你这啥造型啊？啊，穿羽绒服，穿，哎呀，这是冬天的睡衣啊。完了之后吃雪糕啊？你说说你把空调开那么低，谁能扛得了啊？不冷吗？真是的你。你冷吗？怎么不冷？一冷穿棉袄，穿那个冬天的睡衣，完了之后吃雪糕。哎妈，还是鹅绒服！哎呦我去，你在干啥呀？那冬天吃雪糕不也正常吗？那夏天吃点雪糕不也正常吗？不就更正常了吗？你吃正常，你穿的不正常。我没觉得不正常啊，我这样正好啊，我自己这样觉得很舒服啊，就行了呗。你这真是一大贵，真舒服！哎呀妈，哎，真舒服。你不冷吗？冷？哎呀妈，这多舒服啊！凉飕飕啊，真得劲。这不行，干什么？这我吃，哎呀，这你穿这样，你哪能吃这个？不行。不是你不冷吗？你开那么低啊？不冷啊。太冷了，我过去睡觉了啊。就你那个小体格，哎呀，干什么？这咋这哆嗦啥呀？冷。哎呦我真是的，这冷，看咱们，赶紧去给我拿被压上，快！真得劲儿。快点。